人家这电饭能修不？不转了，赔了白瞎了，5、60买的呢。给你研究研究呗。研究。退就不修了啊。行，那个。好了，这回。我操，比我之前风都大呀！必须的，这风呜呜的。好了，给10块钱吧。行，鼓包了呗，是吧？最正常的还是不接，后边就没事了。好了，完事了啊！它可以属于越过那个 ID 直接下等的。啊，你 ID 现在你不忘了，你也不知道吗？这不知道。对，能下载软件那个，这是。好了，看我好了。谢谢小伙儿。先换个电池吧，哥不行，给你试一下。啊，我近点。不知道，他说我这。上面这明星眼是晚点去，一半儿电池给你换上，跟摄像头。跟咱吃牛。好了，哥，挡板啥的都搁你自己家里呢，是不？那边开地键出问题了，可能线有点哪块虚了，对，信号线都给拉折了。以前要是用好几年了都没换过电池。要走吗？没问题的，你试一下。刷机呗，浩哥。俩配件装都装了。OK， 进系统。飘了这手机。哦，这个换的话给80块钱，保1年。这个温度能降下来吗？能啊，那肯定的。还行啊。就这个这么地吧。直。好了，完事儿，挂了。